嗰个风台造成花莲的这马泰安溪崩山湖涨规个填出来，这大水是冲入到光复市区，造成真严重灾情。这些关市的这消防队员呢，拢来到这个所在支援。这在海应变中心下晡1点有统计，讲目前呢有17个人死亡，32个人受伤，有17个人失去联络。那早起11点外有公布警告讲，特别第三阵的大水，民众大家是赶紧来撤离，大家是向公共轿车也要赶紧来甲驶走。不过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就表示，无这第三阵的大水是水满出来尔，算是正常现象。警消沿路大声喊，但警事社公布通知要留过来呀，撤离真着急。大家都在撤离。众人赶紧脚步逃离，汽车踏完道路，无到1点钟，现场就有水势，搁较有真大的土沙水灌入。到会查1点仔饮料，也毋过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回应马泰安溪崩山湖无第三波的大水。从昨天最大的洪峰过去之后，那可能大家有感受到说，好像还有一波又一波的水流下来，可能有误解说，这个是不是坝体又有比较严重的这个溃坝的情形？其实它是一个正常的，就是它持续在溢流。中大花甲沙过境2摆河崩山湖搬出来水尾的花莲光复乡，捌淹做大海。农业部表示，目前无严重崩坝，只是正常溢流，不过当地市区已经是路苍苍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大水虽然退去，可是现在满地的污泥，居民都现在赶快清理家园。空气看全市区，四界拢是土沙污迹，现场路苍苍，民家铁门变形，桥上玻璃门破裂，火架拴甲规涂骹汽车冒落损害，也有一台倒链卡伫住户的厝门前，店家的生产工具也拢受损。我都叫行李啊哈，都没有办法了，全部毁了。损失多少？这样损失50万超过，都是烂泥巴，都是烂泥巴。你没看里面都是这样啊？哇，其实惨，是超级无敌惨。我长那么大50几年第一次。你们家2个人是不是？海巡订单飞动员伫市区进行补给，部分居民也面临欠物资的问题，也有人用吊挂的方式送食物。不过一场水灾过了后，工园变甲乱草草，复原才拄要开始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